儿看一套，也就只住了几天的一个精装大平层。这个小区一共是12栋楼，都是这种2厅2户的一个大平层，是2020年交付的一个次新房。咱们这套房子的话，上点建面146，套的是117，业主装修是花了65万。这是我们的进门，进门这边的话都是一个电梯入户的空间，是做了整壁的鞋柜。这边进来左手边呢都是我们的餐厅，右手边的话就是我们的客厅。我们这套房子全屋带地暖和中央空调，电视墙的旁边就是一道隐形门，隐形门进来就是我们的次卧室。这个次卧室有11.7个平方。整套房子的话，业主的储物空间是非常的多，总共做了60几个平方。这个卧室都是做的一个转角的一个柜子哈。我们客厅和餐厅一起都有37.几个平方，沙发、司法室。这一侧的话都是朝南的方向，可以看到两江国际商务中心。咱们这套房子4房2卫，其中客厅以及3个卧室都是朝中庭，而且是朝南的。这是我们的餐厅，餐厅旁边的话是有酒柜，然后这是生活阳台，地暖的话是委任。这一侧的方向是朝北，这个红房仔都是数据库中学，远处是仙桃数据库。仙桃数据库外晚上亮灯了之后，它的灯光是非常漂亮的。这是天然气起表的度数，总共只住了几天。现在看到的是我们的厨房，厨房一共是5.3个平方，集成灶的话是火星人。家里面的电器品牌呀都是大品牌。走廊这个位置也是做了一整壁的储物柜，背面它的这一面还做了一壁储物柜。这个次卧室有12.4个平方，收纳空间也是比较多的。这一侧也是朝南。现在看到的是次卫生间，次卫生间的话一共是3.6个平方，除去外面的干区哈。我们的淋浴隔断的话都是摩恩，所有的地砖的话都是蒙娜丽莎的一个地砖，木地板的话都是圣象的木地板。这个次卧室的话一共是有10个平方。这个门后面的话还有一整壁的一个柜子。我们这头房间的话，可以看到我们的轻轨站，就是这个位置。我把它拉近一点，就是这儿。从我们小区走过去了，大概就在7、8分钟的一个距离。视频都看到这里了，免费点个小爱心哟。这是咱们的主卧室套房，左手边就是我们的卫生间，这里还专门掏了一个壁橱。咱们这套房子的一个装修细节是每一处都是考虑到了的。这个主卧室的话，它的对面就是床的对面这一整壁墙都是柜子。收纳空间是非常多，其他的详情等你来看实地哦。